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伊芙。现在是大年初三，然后回到了屏东。来跟你们介绍一下哈，这是我的舅舅。舅舅Henry， 你就叫舅舅就好。叫舅舅好，好啊。然后这是我姐，嗨，叫卢卡。然后这是我姐的女朋友，嗨，我是玲玲。这是我妹。嗨，三米。今天我们来带大家屏东一日游，然后就敬请期待哦。我们来到了嘉平天主堂哦，天主教嘉平法蒂玛圣母堂。我姐说这是阿仁人拍 MV 的地方啦，就是直接进去，进去唱圣歌。哦，你闻，怎么可以喝的味道？对，不可能是烧酒鸡的味道吗？就是它里面谢绝参观，然后又客满，所以没有办法进入拍，还蛮可惜。它外面看起来很厉害，旧米厂改造。旧米厂。这杯是木瓜鲜奶，它只有做中杯的，喝起来它就是鲜奶的比例是偏比较高一点的，鲜奶味比较重，它喝起来会比较清爽。它木瓜味道比较淡一点，那喝起来就是蛮顺口，蛮适合小朋友。它不会太甜，我觉得蛮顺口的，蛮好喝的哦。在地人推荐的哦。好吃吗？地瓜球？好吃。它这个比较特别一点，就是它比较大颗，它里面那个地瓜 Q 度很够。这大份的就是超多颗，然后每颗都很大，然后一份这样子才50块钱，还蛮便宜的。来，我们现在来到了胜利新村，屏东市附近的一个眷村群聚地。后面这栋社区，这个国宅部分就是原本眷村的人，然后他们因为就是迁移到那个地方。对，所以他们现在都住到这边这个国宅里面，然后眷村这边就改建成一个文创的区域这样。对 ，OK， 我们去逛逛吧。妹，好吃哦。我们今天晚上要吃屏东赫赫有名的药寿司，就在过年期间大鱼大肉，怎么可以缺少寿司呢？那我们就去啦。
了。难看。好咸。一口气一口气。它那个干就软软的，比鹅肝再细一点点，然后鱼味不会很重，有点像是鱼松的感觉，所以蛮好吃的。上面是什么东西啊？梅子。哦。它的苦瓜是比较脆那一种，然后上面好像有一些那种酸酸像腌制的那种酱粘在上面，因为梅子的关系，吃起来会有点像萝卜干腌萝卜的味道，所以不会苦，对不对？还是有一点点苦瓜本身的苦啊。好的，吃完药寿司之后，我们就去唱歌，然后唱到现在已经很晚了，1点半了。然后今天吃的药寿司其实不错吃，然后价钱很便宜。如果你有来屏东玩的话，然后你有喜欢吃日本料理，就千万不要错过药寿司哦。那今天影片就先到这边，然后喜欢的话欢迎按赞、订阅还有分享哦。然后我要去休息了，然后明天要继续挑战屏东1日游，拜拜，拜拜。